大海游乐场了，小可爱们快上车，马上赶海了 ，Go Go！ 到了海边就有新发现，在这儿啊，看看这，哎，小的，收，带走。哎，这里又发现一个小白鸽在这儿啊，真小啊，嫌弃这个，放了。我们生气了，小可爱，放了啊，别生气了，别生气了，哎哎哎，好可爱，放了，看到你了，哎，还挺大的了，收，哇，带走。哎呀，哎，你这小子，哇，这大货啊，哇，这还挺会藏的，收。前面这个好奇怪，这个，哎，这里又发现一个大海螺，哇，太大了，收。哇，这又是个什么玩意儿？长得也太可怕了，就跟大长虫一样啊！正在赶海直播，速来我直播间，跟我一起来赶海吧！